就百嗯，分之七十多的这个也不行吗？这个利用率也不够。你这个上限太低了，主要是，这是上限嘛，还没有说下嗯，限呢。是，对，就我们再掰扯一下，行。假设我们这样，我们假设这个输入 buffer 是无穷深的吧，我们先假设一种情就是它是嗯，对，无穷深，对吧？这种比较理嗯，想，OK。然后带宽就读的时候，目前的这个 GLB 它是你是需要有4个周期的前摇吗？我记得是，对吧？4个周期之后它才会给你这个我不输出，知道。对，就是在4个周期的前摇，就是你发出这个图请求到你拿到数据，嗯，对，嗯，这有个前摇时间，再加上再加上你数据 load 的时间，再加上你数据 load 的时间，对，就是你一次 burst 突发长度，那我们现在按嗯，128 B 算，你呢一次能突发多少128 B？嗯，对，这个是这个时间。然后我们假设我们现在假设一种通道情况嘛，假设通道数 C 它等于128，128个通道，那么嗯。那么你这边一次突发能突发多少个呢？数据能突发多少个数据，其实要看我里边的这个计深度嘛，我算有多大我现在的深度。对，假设深度无穷大了。啊，对，我们简单一点嘛，就是这个无穷大嘛。嗯，好，然后通道是一那它通道百二十八，数等于一百二然后十八了哈。你正常你 burst 的这个长度，我们这个无穷大哦，所以它应该是这个乘以32，128嘛，乘以32，嗯，对吧？对，你就是把32个全取出来，全取进来了，32个也就点32个周期嘛，全取进来。32个周期。对，所以说这个地方你传进来应该是32个 cycle，对吧？这里是三对，十二个 cycle，对，嗯，那么对，OK，32个 cycle，所以它应该等于36个 cycle 嘛，对吧？嗯，对吧？36个 cycle 就都进来了。对，然后你这边要算多少个 cycle？你这边要算128个 cycle 嘛？给你告诉你，对吧？这个要乘二，因为有两个数。啊，对呃，但其实也不用乘二，其实加个一就可以了。加个4加一，加个4再加一就可以了。对对，所以你会发现这里只要取这个嘛，取这个32，然后当然你取 weight 它也是36个周期嘛，对吧？weight 也是36，这个三十六，对对对，这个三十六，这就是比较慢的情况下就是36。对，这个三十六，这个三十六。然后你可以画一下流水线，画一下流水线，就是你开始，对吧？开始你这个取这里36，对吧？这是 activation，然后你这里取这个 weight，它也是36，嗯，其实在这然后里可以开始计算了。对，然后你就可以从这儿开始，你就从这儿可以开始算了，是你 或者 CPU 算了128，或者清楚一点，或者低效一点，可以从这儿，但是实际上是可以从这儿。对，你可能得从这儿才是合理的，嗯，才是是合理的。可以的。对，所以所以目前这个的利用率呢，它应该接近于这里32再加上这个的这里还有32个输出。128啊，这输出这个我们刚刚已经说过了，它不影响，因为你有个 buffer，你无论如何目前你都得加 buffer 的，对，输出就排除了，所以说整个的计算周期就是128，就是36，对吧？漏到一个的，再加上这里的128，再加上你这里说的，4加一，对吧？就除以分之这里的128，因为你实际只算了128个周期嘛，就你128个周期才是真正计算的，对，嗯，就是它，就是它，对，是的。这是目前的这个策略的。嗯，然后算了，我算一下具体的数值吧。
等于128除以40，41，164， 169，对169。对对，就接近于你算的那个数，对，接近于你算的那个数。嗯，然后就是目前它的瓶颈在这个地方嘛，对吧？这一节儿，对不对？这一嗯节儿，所以呢，如果后面优化，现在先不优化这个，它是可以优化的，它又可以提高理论上限，因为你会发现它有空间，优化空间。空间在什么地方呢？空间在于我们的总的带宽是远远大于我们要的这个带宽，对吧？总带宽大于，这是前提啊，这是前提。总带宽大于要的带宽，所以它优化空间。如果总带宽都小于要的带宽了，那你无论怎么优化都没啥用了，对吧？现在就是总带宽大，它是这个要的带宽的2倍，所以可以优化。怎么优化呢？我可以重新画一下，对吧？你可以比如说我把这里切成4份儿，这里面就有一个 trade off，假设我就切成4份儿吧，对，就是前摇这个有 trade off，就是前摇跟我这个时间的一个 trade off 啊，切2份儿吧，我感觉切4份儿可能会更低效了，切2份儿，就是这一份儿和这一份儿，绿色的，对吧？那我先把这一份儿取进来，然后然后我就不取后面的了，然后我就取这个 weight 的前半段儿，对吧？这样嗯，呢，我就能够把这个计算就可以从这个地方开始了，对吧？计算从这儿开始了，对吧？这里取了它就可以启动计算，对吧？所以看起来能缩短这里的，把这个给它减半，当然肯定减不了半，这看起来是这样的，会嗯，有所缩减，对吧？因为你不需要把这整个都拿进来，对对。比如说我这边，我们可以推一下它的提升效果有多少嘛？比如说我把这里不是32了拿进来，我是16，假设我减半嘛，对吧？减半就是这个整个尺寸减半是16，那么这一段时间就是对吧？就是4+16。看看4+16是这一段时间，对吧？然后对，下面还有一段儿也是个4+16，啊，不对，不对，下面还是这是4+1，4+1。还是4+1，然后再加上128嘛，对吧？我看下，再加128，对，这是这个时间，就是从这种起点到这个终点。当然，中间你说中间这个第二段的时间怎么不算呢？还有这边的这个 W 这个第二段怎么算？怎么不算呢？对吧？这个就不用算了，它反正能把这个 cover 在这个128以内嘛，对吧？嗯，因为你总带宽大嘛，所以说你这个地方确实。肯定比这个计算要快呀。我们嗯，只需要固头固尾就行，对。然后所以它的这个它算的就是128，对。这样的话呢，其实就减少了嘛，就减少了，减少了。所以说其实我们可以推一个公式出来，对吧？你发现了规律了，其实，你看这两个的差异在什么地方？就这个没变，对吧？这个没变，一样的这两个。然后这个后摇时间没变，对吧？计算时间也没变，变的就是这儿，就是这儿，这个和这个。所以你推个公式应该就是，对吧？就是你这个 channel 数，这个属于 channel 数，所以除以你这里的4+16+4+1，就4和4+1是固定的，对吧？所以这代表了2次读的前摇时间，就是9，这是2次读，就是 activation 或者读的前摇时间，再加上你的
就是你缓存深度，这个属于你一次 burst 的长度，对吧？所以这个应该是你的 burst 的长度，这个叫什么来着？这个 burst 的这个 length cycle 数，length 对，cycle 数，对，就是 length，对，再加上 c，所以这个是它的理论值了，理论值，这就加这个 length，加上这个理论值。按理说，length 我们看，比如说我们再算一下，length 的理论它应该能到1，它最小嘛，最小到1。当然这个也不是很推荐啊，我们只是算理论值，所以它应该又是10加 c/10，这是它的理论值了。加上利用率，就是输入 buffer 输入的带宽导致的利用率的降低，对吧？这个是输入带宽约束了它的利用率就是这个输入带宽约束了，输出带宽的约束就是刚刚说的那个，对吧？输出带宽约束。如果说没有32啊，没有32，就是 c 除以 c 加32，这是它的输出 buffer 到输出的带宽约束。但如果说你加了 buffer，这里其实就拉满了，这个就已经拉满了。你加了 buffer，这个32就不存在了，对吧？这是输出，是 output buffer 和 output 的带宽 PW，这个是输入的带宽引起的，就是这个。所以这个就是理论值 C。那么这个就是一个啥来着？就是一减10%加 C，好像是这个意思。它这个意思就是这个。所以这个它也有个曲线，这个它的曲线跟 C，它应该跟 C 也是唯一相关的通道数。就当 C 无限大的时候，它应该趋近于1嘛，就100%，这个它应该去我知道。1。对，但是问题是我的这个设计其实是没有达到这种流水线。我的设计逻辑其实是，这个取完之后呢，这个时候取第一行，然后他们这个时候在这个节点它会开始计算，然后后面的这些数据它会自己取过来，但是取过来之后，在这个时候呢，它其实并没有再去取新的这个 activation，它是等这些两个数据吐完了、吐空了，然后再去取新的，所以它这里没有达到一种流水线。嗯嗯嗯嗯但是这种的强就是它控制起来会比较简单，嗯，对对，但如果要达到流水线的话，那就达到流水线的话，那就说明是你这里吐出去一个 word，就是他们肯定是同时开始吐的嘛，因为你数据要同时进入阵列，肯定是同时开始吐。就是你这里吐出一个 word，那你就要再发一个请求，但你这个请求的 length 等于1，就这样会很混乱。然后你 length 等于1的话，又还会有前摇时间这么一说。或者说你嗯让等它吐出两个 word，那你 length 等于2，呃，这其实控制起来我觉得会有点麻烦，有点麻烦。嗯，就这个对，这个逻辑，所以说，其实你可以简化嗯它的逻辑，就是你怎么把它这个事儿给它想的简单一些。你可以想的简单一点，其实就是说你这个地方是个 FIFO，你输入 buffer 是个 FIFO，对吧？是个 FIFO，对吧？你这边进数，这边出数，这个没问题吧？这个就给那个阵是，列嘛，对吧？你简化它的模型，就是架构嘛，就是对，就是简化模型。然后这边就是 xi，对不对？xi，嗯你其实就是说我这边在请求 xi，我这边在消耗数据，对吧？嗯因为你没有数据复用啊，你这个数据一个数据进来，对吧？你怎么先进来你就先消耗掉，就这样进去，然后就出来了，对吧？嗯然后你这里有涉及到一个东西，就是
就是你这个 FIFO 输出给 P1，这个其实很简单，这应该就是个握手直接出来的，对吧？它有是的，数据就往外是的，传嘛，所以这个完全没问题，这个你不需要怎么控制，因为它是握手，有数就传，没数就嗯，停，所以这个肯定没问题。主要是这个地方，你 FIFO 跟 XI 之间，他们之间什么时候我要请求 XI，对吧？这个是有一个条件的，对不对？因为对，你跟 XI 之间，所以这个我们现在就是要找一个条件。那么这个条件是什么呢？这个条件是什么呢？条件应该是你的这个 FIFO 里面有多少是空的，对吧？有多少是空的？你把这里占满了，那这一块是空的，这是最简单的条件，就是你有多少空，我就请求多少数据。是的，对，那当然更严谨一点之后，它跟这个通道也有点关系。你就是说，对吧？就是说我通道都要算完了，你不能再请求了。对，大概就是说我这是有多少空，我就请求多少嘛，对吧？是。请求的话还会，嗯，这样有个最简单的模型，其实你比较独立了，你其实你的条件就是你这个地方是独立的，对吧？我看我检测这地方有多少空，我就请求多少，反正这后是的，面就就是独有数据立起来。往里面传，对对，这是 activation 嘛，wait 也是，你有多少空我就请求多少，反正拿上完为止，就他们是解耦的嘛，输出是解耦，通过这个 FIFO，对，这样好实现了。但是但是这个地方，我刚刚说它的第一个条件就是，有多少是空的，对吧？有多少是空的。第二个条件是，就是你通道有没有算完嘛，对吧？你肯定不会说我通道都算完了，我还在这里，我发现这个空了，我还请求，对吧？然后它有第三个条件，第三个条件就是说，当我发现这个地方只有一个空的时候，对吧？就一个是空的时候，我要不要请求呢？是啊，就是一就这个个效率问题，前后之间的这种对吧？权衡利弊。效率问题这个地方，你有这可知道，它前摇是四，前摇是四，所以说如果说你一个通道都请求的话，我这里一块儿啊，这里一个128你都要请求的话，那它4个都是空的。当然我们是想要达到一个50%的利用率，为啥50%呢？这个是128，你这两个 activation weight 是64，所以它理论值应该是50%。所以这个地方就是说你这个地方有个阈值可能是4，就是说你这个要大于4，空的要大于4。不是，它应该就在这个第一个条件这里，就是你要空要大于等于4，这样你能保证对带宽有50%的利用率嘛？就这两条件，就是空要大于等于4，然后并且就是这个没算完嘛，没有算，对，OK，嗯，对对，是，就总结一下，就一般设计模块是你是要有一个宏观上的，首先是宏观上你要站得高，然后是一个简化，就它们之间的这种关系，简单来说是个什么样的关系？像刚刚说的，这个 FIFO 它跟这个 P 之间就是个握手关系，有就取，没有就不取。然后你这个跟 XI 之间应该就是一个需求关系，就按需取，对吧？你这样是个需求关系，需求关系就是这个空的
大于等于4。那4当然是我们人为定的，它其实大于等于1都行，这是我们人为定的。对，然后第二个就是我有，就是 C 没算完嘛，就是我这个通道数没算完，我就确实是要取，就是我是真的要取数，这是真的要取数，这个是我在某种情况下要取，为了满足这个利用率的问题，对吧？然后你目前这一块深度是多少？真的是四多少？四，啊，就是4是吧？就是4。对，OK。嗯，行行，反正后面这个它这个超参数嘛，它可以调，可以调这个东西。你目前这一块的逻辑是什么？就是这个需求关系。你这块的逻辑是我这个 FIFO 空了，空了对，之后空了之后再重新取，再 load 是吧对，？OK。那其实呢，你跟这个逻辑其实是一样的，是一样的，对吧？就你现在做的跟这个逻辑其实是一样的，你只是说你受限于 FIFO 只有4，所以你这个地方其实也是满足大于等于4，其实你这个地方就是等于4嘛，这逻辑上肯定是一样的。这个是 activation，然后呢，这个时候开始算，然后这个时候取完，然后呢，可能开始算的话，可能会算一个这周期，算上应该是16个周期，16个周期，然后呢，可能到算完了之后，然后我再去 activation，然后再 wait 开始算，嗯，对，然后这就是这些就空出来了。嗯嗯嗯，对对对，所以你这个逻辑得改一下。就我感觉改应该不是很难，就是这个逻辑是这个，就是这个需求。就你现在这个逻辑好像是，就是你现在这个触发这个需求的是这个，它的完成信号，是不是？就计算的完成，就触发你向 XI 请求的，你目前的逻辑嗯，对，应该是对的，计算嗯完成嘛，对吧？看起来。嗯嗯实际上呢，我刚刚说了，就你这一块跟这一块没有关系，对吧？嗯因为你这个数据是这样灌过去的嘛，对吧？嗯所以说你这一块算的怎么样没关系，这一块嗯它只关心什么呢？我只关心我这个地方有没有空间存，嗯对吧？只关心这个事儿。你只要有空间存，那我就可以往里面灌，对吧？我才不管你嗯后面这个数到底你拿来干什么呀？你这边算完了没有啊？我不管，我只关心了什么？我只关心我这个 FIFO 有没有空间存。那只要我有空间存，那我就往里面直接灌呗。这个逻辑是简单的。所以说，所以这个出发请求的这个条件，它其实跟那个计算单元其实没有关系的，就逻辑上它也嗯是没有关系的，它只跟你这个地方有没有空间存有关系。反正你这有空间存，那我就往里面灌，对吧？因为本来宏观来说，你这个输入带宽跟这个计算单元之间就是这个关系，就是我输入单元就是我输入带宽就是往里面灌，你这单元就负责算就行。它们中间刚好有个蓄水池，对吧？这个池子，它往外抽水，这里面往外灌水。我其实往里面抽水，我只关心我往里面灌水啊，往里面灌水，我只关心这个池子里面的水，对吧？有没有满？它没满，我就往里面灌呗。所以那就这样，这里的其实更逻辑要简单了。改成，就是这种逻辑其实更简单，你只需要检测，其实你只要检测空满。简单来说啊，空满。嗯其实上你这里应该设了一个阈值，就说哎，我这个空了多少，我往里面灌。你这个地方应该是有个 parameter，有个阈值的，有个 parameter，就是个超参数，它是可以控制的，对吧？控制说，哎，我池子空一半儿的时候往里面灌，
还是我池子的空1/4，我就往里面灌。所以这个地方它是有个 parameter，这个东西是可以顶层控制的。嗯对，这样应该是其实是更简单的了，对吧？你跟计算单元，我才不管你计算单元我完成的怎么样，你完不完成跟我没关系，我只看这一个指标，池子里面有没有空间，对吧？嗯，是的，就解耦了嘛，就完全解耦了。它是它，它是它，就这你算是算，完成是缓存，这个它俩就完全解耦了，你不用关心。我说我一定要等到这个计算单元算到某个时候，好，这时候我开始往里面灌数据。你等它其实很难的，这个还挺复杂的，相对来说，你相当于你直接看这个 FIFO 的空码，对吧？你只来说，对吧？嗯是的，对，所以你对对，所以你改的话呢，嗯，就是我还有一个就是这个 length，对吧？取多少啊？把 length 取多少？它呢，其实你灵活来说，你应该是要让它去等于你这个空的长度嘛，空的长度，空的长度，你只要等于你现在检测到这个空的长度嘛，空了多少，你就可以直接让它等 length，它直接进来嘛，肯定有这个位置就行，嗯这样也是最简单的，因为你这个信息都有，我空多少我肯定是知道的。我发现空的这个数可能大于我的这个 parameter 阈值，比如说大于等于4或者2，那我就可以请求了，那我就可以了。就是这块是独立运作，而且它也不会出错，因为它们互相会有一个互锁，不会出错。然后你这边它也是独立运作的，对吧？你这边的逻辑就是我这个池子里面有没有水，有水我就算，没水我就停，所以它也是独立运作的，它也不会出错。然后刚好通过 FIFO 把它隔开，对吧？嗯，嗯。想想这对，所以改的话，你可能得加一个 parameter，就是这个阈值是多少，阈值是多少，可以调这个东西 parameter，就是你顶层的改动应该是这个，其他就是你内部改这个请求的个数，对吧？请求的时机，它俩是一个东西。对，就是当我知道，大于我的阈值 threshold 大于等于 threshold 的时候，我就可以开始取了，这就是时机，就是我池子里面有空了，我就取。当然我个人看起来这个逻辑是比较简单，比较好改。对，但是你实际的话可能会有点问题，你再看一看。嗯，这样的话，对对，但是这样的话，虽然有一个整体的思路，但是去实现细节的话，还得好好想一想，就这个状态机要怎么改。对，但有个好处就是说，我们真的有这么多时间吗？我们有个好处是这一块它独立运作，这一块也是独立运作，所以你的改动这一块是没有的，这块肯定是没有的，你只是在这个条件这里改，你改，就是你其实无非就是要给一个请求信号，它是什么呢？请求信号就是说你发现这里面的空，对吧？就是空的这个数量 （empty 的 count），它要大于等于阈值。那如果说是独立的话，那会不会这两个是两个状态机啊？后面这个它没有状态机，它没有自己的状态机。前面这个呢，它也没有状态机，你只有一个最顶层的一个东西，就它们是流水的，就是流水的，就是它是不需要独立的状态机去控制的。嗯，这就是你现在要这种要不然我看一下我因为这边这种代码设计我可能不是很熟悉，要不然我看一下我这状态机是咋写的。
我先把我的这个给你理清楚吧，就是你哦，这个我知道是这空的个，数量大于阈值，而且还对，有一个重要我知道这的点，个意思。是你总的通道嗯它是个限制，你得有数，对，你得有嗯数，对，你得有嗯，数去取，对。然后你现在的状态机可能是个串行的，就是你一次只能对，做是串行的，一个状态，是的，是吗？是的，是的，对吧？你一次就是读，然后读完可能算，算完再读，然后再算。其实对对你发现，读跟算之间，并不是说我这个，它是一定要我读完之后它才能算吧？对，我我明白明白，我算不算只取决于我 FIFO 呀？是的，是的，但是我不太知道这样其实怎么去实现。你顶层状态机控制的是什么东西呢？你其实只需要控制一个，嗯，你应该只需要控制一个空和算，你只需要控制这两个，你到底是空还是算？你嗯算的，你内部控制，你是通过计数器来控制的。计数器就是你计数，你取了多少个进来嘛？其实对吧？你计数你取了多少个进来，其实就是你往里面灌了多少个。你想，你计数器它能控制什么？你取了多少个进来？你控制刚刚的说嘛，有多少是空的嘛，对吧？有多少是空的，它也是会唯一去控制你到底要不要读嘛，对吧？然后你计数器如果说我就等于 C 了，对吧？我算完了，那它后面就自然就停止了。这是这边这一套的逻辑，这边这一套的逻辑。那后面这套逻辑是什么？我就看这个地方有没有数啊，对吧？它是不是空啊？所以我这边算 compute 的这个使能信号，它算不算？不是使能，就是握手，这个 handshake 握手，它其实就是这个输出的 valid，你 valid 就会直接去控制后面的算呀，控制后面的 MPL、NLP 啊什么的吧，对吧？但这是个流水的呀。嗯，所以总的来看，其实就是你画了流水线，但是你其实没有实现你的流水线，你画了，但是你没实现。是的，你是的，第一级流水是什么？就是这个计数器，就是你算到哪一步了？就是你的通道算到第几个通道嗯了，嗯嗯对吧？它其实会给你灌数据，这个是第二级流水线，就是你缓存数据到 FIFO 里面，对吧？一、二，第三级流水线，FIFO 有没有数据，会决定你这个 PSUM 部分核的更新，这个没问题吧？嗯对吧？嗯你这个有没有数据会决定 PSUM，有你就乘加它，这是第三级流水线。然后第四级流水线可能就是那个 PISO 了，你缓存数据，PISO 输出，然后你拿一行出来，然后第五级流水线就是这个 NLP 嘛，一堆的流水，对吧？你会发现其实他们之间他们这个一到这后面五，它是畅通无阻，你不需要你这个状态局去控制啊，你只需要它状态不这个流水线前后级都可以互相控制了，前后级内部互相控制。你不需要说我整个大的状态技术啊，我这一块先算，啊，算完之后在这一块算，嗯那不是流水。嗯，你我想其实只需要控制第是这样。一级，我什么时候取数据，它自然后面有数据，它后面就会就一级一级的往后脉动了，它自己就会算了，有数它就会往后算的，这就是流水线。你只要控制这个进来的这个数，你只要控制这个，有数它就会往里面算，有数就会往一级一级往后算的。这后面你完全不需要控制，这就是为啥要用流水线。用流水线就是说，我只需要管这个输入数据，你后面自己给我算，反正你跑满，对吧？我有数给你，你后面就使劲算啊，你不要偷懒，对吧？你一级一级地算，你不要偷懒，因为你是流水的，所以我只要给数，你就能够把这个数一级一级地算下去，这样控制简单了，利用率也是满的。
嗯，那现在问题是有两个 activation 和 wait 嗯这两个，但是我只有一个读写，只有一个读端口，只有一个读端口。嗯那么我这里有个阈值，如果它这里的 FIFO 是空超过多少，我这里就会给一个地址有效，嗯，然后去取数据。就这一块，你可以问一下奥宇，他做了的。这地方就是一个仲裁器，对，就是个仲裁器，对吧？就是仲裁器。你其实就是有个寄存器来控制的，对吧？寄存器可能决定了一个选择吧，就是 select 信号，它如果等于0，你就 act，等于1，你就 wait。但是你什么时候让它等于0，什么时候等于1呢？你就这个检测嘛。其实是仲裁器，我只是给你讲最基本的原理，就是你看这两个请求 require 0 require 1，对吧？一个等于 active，一个等于 wait，对吧？然后你就看哪个先来嘛，对吧？先来你就让，比如说这个先来，你有一个时钟嘛，你以时钟延检测，这个先来你就让 select 等于0，对吧？然后然后你这个请求就应该选这一条通路，然后出去。这个你可以要问一下奥宇，他专门做这个，好几个接口的，怎么去仲裁成一个？对，就是其实就是用一个仲裁器就行。这个东西你现在其实也是会啊，仲裁的，因为你只有一个口儿。是因为我是串行的，所以就没有这么一个东西。你现在仲裁是通过这个状态机来控制的，对，是对，的，对你也可以仲裁，对。但是呢，你现在可以先不，你也可以不仲裁，你直接接出去也行，让总线那边给你仲裁，懂我意思吧？这样应该会最简单了，对吧？比如说你读我现在 activation，然后给出你来有效地址，然后取数，它你 可能取activation，比如说4个、给取 master 04个，嘛，你这个 wait 给 master 1就行了，你就切两嗯个 master 出来就行，嗯，是你就不用在内部仲裁了嘛，把你交给是的，塞拉便当他自己仲裁，就更嗯，简单。但是总线上不是现在 master 比较紧张吗？紧张也不能亏到你呀、我们这个芯片能不能成，主要靠你。子弹模块，你说挂了就挂了，但是你这个是一定不能挂，你这个挂了就，你也知道，神经网络最主要就是转题计算，就是矩阵乘法。然后这两个 OK，那现在相当于两个口，然后呢，嗯、反正就在这里有一个，我想想这怎么说的细节一点，会给一个有限，反正就没有状态记，反正 idle，然后进入 compute，compute 就开始取数据，然后 compute 反正它就在这里有个计数器，然后判断一下阈值，然后给出地址有效，然后就等着就好。然后对啊，嗯，那这个时候如果有两个 master 的话，那它的这个数据是可以同时传进来的。理论上是的。是，那我同时给出去就好，同时给，然后呢，同时传进来，然后同时呢，给什么？同时给那个地址的那个请，就给地址的请对，求，你可以然后同时给，对，但对他，是他们那他可能是控制的逻辑他先肯定是传过来，独立的。然后对他先传过，比如 activation 传过来，然后这个再传过来，就等一个有效，然后
但这样的话就和最原始的那个 SYA 有点就是基本上有点像了，但是那个代码师兄现在还有吗？因为已经很久远的有了，有有，但我需要是那参考他们的。个会写的很复杂。对，你可以看，但是一定不要按那个写，那个是写的很复杂。我当时狠狠的优化了一下，能够让 SIA 跑满，但是代价就是代码写的很复杂。这个，然后把这个东西，这个传过来的东西呢，我肯定要写到两个 pixel 里，嗯然后这两个有嗯效就是这是同一级流水线，然后它们有效就是它两个全都有效，就说明这一级的流水线有效，然后嗯再给计算阵列，嗯然后再给一个阵列 buffer，然后再交嗯数据后处理。嗯，它都是流水的，全流水。嗯嗯嗯理论上你这个输入带宽是够的，这个它一定是100%。你其实做的事情，你控制的其实很简单。对，你控制的其实嗯就是这个地方，对吧？你先往里面灌数据，对吧？就是它飞空，飞空的时候你就可以请求了，请求多少，那就是你这个空了多少。后面你其实完全不用管，不用状态继续控了，完全不用，他们就是互相握手嘛，对吧？就互相握就行了。嗯，确实好像是。那我再这个看一下。这个肯定是极大的简化了，不管是时序、利用率，都是接近完美。嗯，是这样。然后那我再看一下怎么去写吧。对，你先往主要可能是里面写，简单，但是我之前没有这样设计，所以可能会花一些时间。或者就是我们之前说的流水线就是这样的，就是一级一级走，是对，前后级。因为但是后面的话，因为我知道最先 SIA 是那样，但是后面可能就遇到问题，就是我们只有一个口，然后可行，能就要串行的去。你你对，先然后把这个，后面反正你把这个图儿再细化一下，对，这个流水线的图儿细化一下，细化一下，尤其是这个地方的条件，对吧？你一个请求的条件，什么时候请求，请求多少，这个条件表达式把它写一下，然后你发给我，你开始往下写。对，如果你后面遇到问题的话，我们可能得一起写这个代码，时间很紧，嗯但这个逻辑嗯是比较简单的。对，你也就是说一句话就是你先把这个图儿细化了，条件细化了，然后你往下写，然后写的时候有问题我会帮你改的，我们可以一起写。嗯现在这个时间很紧，你这个模块就是最核心的这个，就是你90%都是你。嗯，这里是什么什么就是我的那个阈值嘛，就就是是你什么时候给出。请求，你请求的条件，对。嗯对吧？嗯你请求 Excel 的条件，嗯你的 length，对吧？你请求多少个，这两个信息，你要用表达式写出来，嗯就在那个图里面，微手图里面，对吧？这两个信息很关键，你什么时候请求，请求嗯，多少个，对吧？其实就是有的计数器可能。对，这个 你只要 length 应该把这个每次都是搞定的固定的吧？这个 啊，length 其实就是这个 length 应该是固定的，就是那个我的阈值嘛。就是我们刚刚说的是，就是它这哦，再细一点，就这个 length 呢，它应该是刚刚说了，就是你要大于等于值，对吧？对，对，你是，哎，我想想空啊，的大于。这个 length 是啥来着？不是，搞错了，就是你请求，你是要嗯，这里面的空要大于等于值，对吧？这里面对对，是的，空的 input count，是的。对吧？这是你请求嗯的条件。对，然嗯后你请求呢，它是什么？它是不是就是你的 input count？
嗯就是你池子里有多少是空的，那我就往里面灌多少水，这个能嗯，理解吧？是，只不过对，它运行起来的话，那基本上就是这个 pH 了。只有最开始的时候可能是整个空的，然后运行起来基本上就 TH，因为它只要大于 TH，它就会，反正你就这么写，是吧？你就这嗯好，么写，它跟 pH 并不是完全对应的，肯定不是完全对应的，那么大部分都不能对应上，因为它有外部总裁，外部有一个总线，嗯对吧？所以说你这个地方可能它会消耗的快一点，然后它会消耗的慢一点。比如说，当你这个地方检测到是阈值的时候，当你是阈值，但是你外面不会去响应你，不会嗯响应你，这就会导致你这个又消耗了。所以说你这个 input count 其实会大于这个阈值的，因为你这个地方在消耗，你这个地方响应并不是立即响应，嗯嗯但是你这个消嗯耗它其实是有可能是一直都在消耗，所以说它会比那个阈值呢正常会大。就反正不管怎样，反正我们原理基本的逻辑，就底层原理就是往池子里灌水，你有多少空间我就往里面灌，对吧？嗯灌多少，这是灌多少吗？这个没问题。什么时候灌呢？就是你这个空的大于阈值了之后你就灌。对，但是呢，这里面有个小小的细节，这个细节就是，当我128个通道，我最后一个通道我怎么办呢？它有小于阈值了，对吧？所以这个地方就要分两种情况，就是说你这个剩余文字啊，剩余的通道数，对吧？剩余的通道数，它如果小于等于阈值，对吧？如果小于等于阈值，那么，对吧？那么我们先看这个 length 啊，length 它其实就应该是你剩余通道数，对吧？剩余通道数。然后这个请求呢，如果你都小于等于它了，阈值了，那么你还是这个条件，还是这个条件，把这个条件挪到这儿。如果说空的大了，那你就往里面灌了，这个没变。哦，好吧，那这条其实就不变了，它其实就不管你这个剩余的有没有小于等于值，它都是它，都是它，这个就黄金定律就它了，简单。只是说你这个 length，你这个 length，它应该是这个，对，呃，但是吧，其实呢，你要是要简单，你这个 length 你也可以直接就让它等于 input count，你就无非就说我可能多取了一点数，就是我超出了这个 c，我要取的我多取了，但我后面会用到吗？哎，不行，你不能多取啊，所以这个 length，所以这个 length 啊，它还是说，如果我剩余的通道数小于等于阈值，对吧？那我就只能取这个剩余的通道数了。这个你这个能理解吗？大概吧，就它其实是你请求了 length，它在两个值之间选一个最小值，一个是我剩余了多少个，对吧？我剩多少个没取，这个能理解吧？就是你肯定不能超过我这个剩的通道数呀，对吧？然后第二个就是我空的嘛，就是我空了多少个空间，对吧？它就在这两个之间取最小值。这个就是我请求多少个，其实
意思就是说，你剩多少个，那我肯定取多少个嘛，我不可能多取了，所以这是剩的这个多少个，我还没取过来。第二个就是你有多少空间，我能装多少，所以它应该是取个最小值，这个能理解吧？嗯啊，就是你总共要我取多少个，然后我取到中间的时候发现，哦，我还剩两个没取，对吧？那我这里就不能超过两个嘛，就剩多少个？第二个就是你空间说我空间只能有一个，我只有一个空间给你了，我池子里面只能装一格水了，对吧？那我这两个我一看，你只有一格水，那我肯定选最小的这个呀，对吧？就是这意思，就是既要保证有数给你取，所以说这个东西你要取这个剩的这个，又要保证有空间给你存啊，你不能只管取不管存，你也不能只管存不管这个取，就这两个取一个最小值就行，你就判断一个最小值，对这个逻辑。所以总的来说，这个 length 它其实就是你剩多少个和你的空间剩的一个最小值。对，然后这个请求其实就是你空间有没有大于等于阈值了，大于等于阈值了，这个也比较简单，就这两个表达式，我给你理出来了。，OK，后边这个P1阵列 buffer 还是照常要加是吧？照常加。对对嗯，对，对加了之后它自己就相当于确实就解耦了，这个就对相当于前面的几级流水线。对，这些都是解耦了，全解耦了。你只需要控制这个请求 x 请求这个地方就行。OK，嗯，4月6日的话，这个就目前就是要赶紧给豪哥一版那个就是综合冲量的网表嘛。目前还是用我之前就相当于一个低效版16×16的，目前挂上去就我这里一直没有传到 Git 上，然后呃目前给豪哥的那一版应该就是先是用16×16的那个低效版，对，那个最起码能保证，虽然面积可能会变很大，但是就先这样吧。然后我这一版的话，大概多久？预期的话，大概多久交付的话会比较合适呢？两三天。2、3天。对 OK，对，行。就是对你先把这个图画了，然后你就写这个代码，我会实时看的。我会实时给你嗯看的，所以就相当于我俩一起写，就你按这个逻辑流水线啊，一级划分清楚，啊 S0 S1 S2 S3 S4，嗯，然后我应该就只关心这一级你有没有写对，后面的应该你都知道了。行。对对，所以你就先把整体的这个每一级给它代码里面给它划分清楚，写上，然后你再补里面的这个条件，就这两个条件最重要。我明天再细化一下吧。其实就 OK。这个会议就需要尽快上传一下。我明我马上上天传，我立即，我更急，啊，好，好，对，嗯对，就是反正我觉得是设计模块的心得就是，你得站在一个很高的一种视角去看，就上帝视角，你嗯去看它这个呃功能是什么，它基本功能，这个要算什么，这个要算什么，对吧，就不能拘泥于这里面的某一根信号或者几根信号什么。你要想它的这个功能，从正常逻辑来说，流水线的逻辑来说，它应该是什么样子，你就把它往你想的那个样子写，它就是最精简的。对，就是有一个宏观的认识。嗯，OK，行。行吧。